療癒之聲，海王星回復順行，告別迷惘，展開救贖自我的旅程。在剛過去的數個月裡，海王星的逆行讓我們再次墜入迷惘，再次陷入迷失，似乎要考驗我們有沒有在這10多年的成長裡獲得清晰的覺知，拯救那個被遺失的自我。回望海王星在雙魚座這14年的歷程，哪些願景曾令你狂熱過？哪些夢想曾令你不惜一切追尋過？哪些人令你沉溺過，奮不顧身地愛過？當你回首過去，好好凝視那些曾經讓你瘋狂的人、投入的事，究竟得到的是一場泡沫幻影，還是一場夢想成真的收穫？這段時期，海王星劃過你命盤之處，曾帶領着你在該領域走向迷宮。我們在迷失時渴望得到救贖，在過程中跌跌撞撞，在迷宮中重新找到最真實的自我，療癒那個無助而渴望着被拯救的內在小孩。未來1個多月裡，將為海王星在本世紀最後一次於雙魚座運行，剛好也進入本年度的尾聲，正好讓我們在這夢醒時分裡回首張望，我們付出過真心，投入過熱情過後，有找緊最真實的自我嗎？還是在失望與愧疚中，選擇繼續迷失，繼續墮落？真正的療癒與救贖，並不靠誰伸手來找住自己，也不靠犧牲多少去找緊什麼，證明什麼。只有當我們穿透幻象，去擁抱最真實的自我，才能真正地療癒那個渴望被愛的自己，讓心靈嚮往的不再是妄想，而是最真實的連結。